沈谦又一次为了林婉儿抛下我时，我没哭没闹，娶了她吧。沈谦动作一顿，瞥了我一眼，眼神冰凉。苏云洛，你何时学会了用这种法子试探？他曾经跪在我父亲灵前立誓，此生绝不纳妾。我低下头，继续整理他腰间的佩剑套带。林婉儿等了你这么多年，也该给她个名分了。沈谦转过身来，捏住我的下巴，逼我抬眼看他。他眼底有怒意，还有一丝我看不懂的激火。怎么，嫌侯府夫人的位置坐得太安稳了？我迎着他的目光，轻轻笑了。很安稳，所以分他一半也无妨。沈谦松开手，像是被我的笑容刺到了。他后退半步，整了整衣袖。随你，但别后悔。他转身离开时，带起一阵风，那风扑在我脸上，冷得钻心。原来人心里的冷，是炭火暖不了的。沈金的身影消失在院门处，我知道他定是又去了城西那座小院，林婉儿的住处。丫鬟碧荷扑通跪在地上，声音发颤：“夫人，您不能这样啊！”林婉儿是老夫人嫡亲的外甥女，当年若不是老侯爷突然过世，守孝耽误了婚期，如今坐在这个位置上的本该是她。我扯出一抹苦笑，突然想起5年前沈长握着我的手，在漫天的风雪里说：“云洛，我只要你。”他说林婉儿体弱，受不了北疆苦寒，自愿退婚。我父亲为国战死，我孤苦无依，他必须护着我。他这辈子心里只装得下一个人。那时我信了，信了少年将军眼底的赤诚，信了海誓山盟里的真心。可我怎么忘了，真心最易变，誓言最轻贱。3日后，沈西从军营回来，我把拟好的聘礼单子递给他，他接过去，扫了一眼，脸色瞬间沉下来。你要把血玉镯添进去。那镯子是我母亲留给我的遗物，赤红如血，触手生温。成婚那夜，沈衰将它戴在我腕上，说：“从此你是我的人，这镯子便是凭证。”如今我要把它送给林婉儿，她身子寒，血玉养人。我说。沈学盯着我，像要把我剜出个洞来。苏云洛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我把单子推回去，语气平静。既然要娶，就不能委屈了她。林家虽不比侯府，也是清贵门第，这些聘礼不算逾矩。沈谦忽然笑了，那笑容里带着毒。好，既然夫人如此大度，我岂能辜负？他提笔在单子上又添了3处田庄，2间铺面都是我的嫁妆，这些一并给了婉儿。他放下笔，夫人不会舍不得吧？我摇摇头，本就是侯府的东西，世子做主便是。沈谦脸上的笑容消失了，他站起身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。你父亲当年战死沙场，留下你孤身一人，若不是我娶你进门，你如今不知在哪个破庙里栖身。苏云洛，你要记住，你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我给你的。我抬起头对他笑了笑，我一直都记得，记得太清楚了，清楚到每一个深夜都会被这恩情压得喘不过气。我去见了林婉儿，这是她回京后我们第一次正式见面。3年前，沈三姨表妹体弱，需在京中静养为由，将她从老家接来，从此城西那座小院就成了沈区最常去的地方。林婉儿坐在花厅里，穿着一身月白的衣裙，弱柳扶风。她见到我起身要行礼，我扶住她：“林姑娘不必多礼，将来我们便是姐妹了。”林婉儿抬起眼，那双秋水眸子里漾着笑意。姐姐肯容我是婉儿的福分。她叫我姐姐，还没进门，名分已定。我把聘礼单子递给她，你看看，可还缺什么？林婉儿接过去，目光在血玉镯3个字上停了停，她轻轻压了一声：“这太贵重了，婉儿受不起。”世子说你身子弱，血玉最是养人。我顿了顿，再说这镯子本就是该给你的。林婉儿抬眼，眼底闪过一丝探究。姐姐这话婉儿听不懂。我笑了笑，没解释。有些事她心知肚明。5年前若不是我父亲突然战死，我成了孤女，沈谦迫于老侯爷一命不得不娶我，那么今日坐在这里的本该是他林婉儿，带着血玉镯的也该是他。婚期定在下月初6。我说老夫人那边我已去请过安，她很高兴。林婉儿的指尖在单子上轻轻划过，一切但凭姐姐安排。我起身告辞，走到门口时，她忽然轻声说：“姐姐有句话，婉儿不知当讲不当讲。”我回头，她站在光影里，笑容温柔的滴水。这世上的东西该是谁的，终究会回到谁手里，强求来的终究留不住。我点点头，林姑娘说的对，所以我不要了。回去的马车上，碧荷红着眼眶：“夫人，您何必这样委屈自己？那血玉镯是戴夫人的遗物，您怎么能一件死物罢了？”我打断他，掀起车帘，看着街市上熙攘的人群，想起5年前我第一次进京，那时父亲刚过世，我扶灵回京，一身校服，满心凄惶。沈七骑马跟在灵柩旁，一身玄衣，眉眼冷峻。下葬那日，他在我父亲坟前跪了整整1天，夜里来找我，眼睛红得骇人。云洛，你父亲是为救我而死，从今往后我护着你。他说要娶我，老夫人不同意，说林家已经有意将婉儿许配给他。他在祠堂跪了3天，滴水未进，最后昏死过去。醒来第一句话还是我要娶云洛。那时我以为这世间真有人能把恩情变成深情。直到林婉儿回京，沈七开始夜不归宿，直到我在他衣襟上闻到陌生的桂花头油香，我才明白恩情是债，债还完了，情也就到头了。马车突然停了，我抬眼看去，长街那头沈七骑着那匹乌云踏雪，正朝这边而来。他显然也看到了我的马车，马速缓了缓，我放下车帘，对车夫说：“走侧街。”
马车拐进小巷，错身而过时，我听见沈川的马蹄声在巷口顿了顿，但终究没有追来。他大概是急着去见林婉儿，毕竟聘礼单子送过去了，总要亲自去解释一番，说那血玉镯是他让我给的，说那些田庄铺面是他心疼他特意添的。碧荷咬着唇，眼泪掉下来。夫人，您为何要避？明明是那林婉儿。碧荷，我轻声说，眼泪是最没用的东西。父亲战死时，我哭干了眼泪；灵柩回京时，我学会了不哭。如今，我更不会为沈妻掉一滴泪，不值得。沈寝是什么时候开始变心的？仔细想想，或许从一开始就没有变这回事。他的心或许从未完全属于过我。成婚第1年，他待我极好，教我京城规矩，带我出席宴饮，在人前紧紧握着我的手。那时林婉儿还在老家，偶尔来信都是问候老夫人。沈追从不避讳把信拿给我看。婉儿自小体弱，母亲心疼她，常接她来府里住，我只当她是妹妹。我信了。第2年春，林婉儿来信说病了，沈协派人送了不少药材过去。后来信越来越多，从1月1封到半月1封，信中内容也从问候老夫人渐渐多了些旁的事。表哥还记得老家后山的桃花吗？今年开得极好。昨夜梦见小时候表哥替我摘树上的风筝，摔破了膝盖。沈协看信时，嘴角会有淡淡的笑意。我问笑什么？他把信递给我。婉儿这丫头还跟小时候一样，总爱做梦。我接过信，看了2眼，便还给他。那字里行间的情意藏不住，但我想，既是表兄妹，自幼一处长大，亲近些也是常情。直到第3年秋，林婉儿回京，沈缺亲自去城门口接她。那日我本约了太医署的医女，讨教针灸之法。沈虚说：“我替你去接婉儿，你安心赴约。”我犹豫，这不合规矩，该我去接才是。他笑着揉了揉我的头发。规矩是死的，婉儿不会在意这些。可我在意。当我从太医署回来，看见林婉儿坐在花厅里，身上披着沈氏的披风时，心里那根弦轻轻响了一声。沈寝见我回来，起身介绍：“云落，这就是婉儿。婉儿，这是你表嫂。”林婉儿站起身，对我扶了扶。婉儿见过表嫂。她抬头时，我看到了她眼底一闪而过的沈氏，还有一丝极淡的不甘。那之后，沈泽去城西小院的次数越来越多。起初是说老夫人想念婉儿，让她多去探望；后来是说婉儿身子不适，她得去照看；再后来便连理由都不找了。有时深夜回来，身上带着酒气，我替她更衣，闻到她衣襟上的桂花香，那不是府里用的头油。我问今日去了何处？她闭着眼，懒懒答道：“几个同僚吃酒。”吃了这么久。她睁开眼，眼底有血丝。云落，你何时变得这样多疑？我沉默，继续替她解腰带。她忽然握住我的手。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但婉儿她毕竟是我表妹，又体弱多病，我多照看她一些也是应当的。你若是觉得委屈，以后我少去些。这话她说了3次，每次说完会对我好上一阵，送我首饰，带我出游，夜里搂着我说些温柔情话。可最长不过半月，又会固态复萌。直到半年前边境战事又起，沈缺奉命出征，临行前夜，他来我房里，抱着我说：“云落，等我回来。”那晚他格外温柔，一遍遍叫我的名字。我以为这次是真的，可3个月后，他得胜回朝，进城第一件事不是回侯府，是去了城西小院。我在府里等到深夜才等到他回来，他满身疲惫，眼底却有光。婉儿病了，咳得厉害，我守了她一会儿。我看着他脖颈上一处淡淡的红痕，轻声问：“什么病需要守到衣襟都散了？”沈前脸色一变，猛地推开我：“苏云落，你胡说什么？”那是他第1次对我发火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拂袖而去的背影，忽然想起成婚那夜，他抱着我说：“云落，我此生绝不负你。”原来此生这么短，短到只有3年。战事结束后，圣上论功行赏，沈区进了爵，加了俸，还得了不少赏赐。他在府里设宴，请了京中不少权贵。那日林婉儿也来了，老夫人亲自拉着他的手，让他坐在身边。席间，一群贵女行酒令，轮到林婉儿时，他隐隐起身，吟了一句：“愿我如星君如月，夜夜流光相皎洁。”满堂喝彩，有人起哄：“林姑娘，这是有心事了。”林婉儿红着脸偷偷瞥了沈前一眼，沈禅正低头喝酒，唇角带着笑。我的心一点点沉下去。宴至中途，林婉儿说身子不适，要去厢房歇息，老夫人让我送她过去。我扶着她穿过回廊，她忽然低声说：“表嫂，你知道我为何回京吗？”我侧目看她，她笑了笑，那张苍白的脸在月光下有种惊心动魄的美。因为表哥写信给我，说他后悔了。他说当年不该娶你，不该为了报恩毁了自己一生的幸福。我停住脚步，他的手轻轻搭在我手臂上，指尖冰凉。表嫂，你占了我的位置3年，该还了。我盯着他，这话你敢当着沈缺的面说吗？林婉儿笑了，那笑容里带着怜悯。你以为表哥不知道吗？他什么都知道，只是他心善不忍伤你。可我不一样，我等了他5年，不想再等了。他凑近我，声音轻得像羽毛。今晚我就会让表哥知道谁才是他该娶的人。说完，他转身进了厢房，门在我面前关上。我站在廊下，浑身发冷。那晚宴席散后，沈缺果然没有回房。我在屋里等到3更7
起身去了书房。书房亮着灯，我推门进去时，沈缺正站在窗前，背对着我。他肩上的外衫滑落，露出脖颈和后背，上面布满了红痕，深深浅浅暧昧刺眼。我站在原地，像是被人迎面打了一拳。沈切听见动静，转过身来，看见是我，他迅速拉起衣衫，脸色难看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看着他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。他走过来，想拉我的手。云洛，你听我解释。我退后一步，避开了。解释什么？我的声音很轻。解释你和林婉儿在书房里做了什么？沈谦眼底闪过一丝慌乱，但很快镇定下来。婉儿她喝了酒，有些失态，我只是安抚她。安抚到衣衫不整，安抚到满身痕迹。沈启的脸色沉下来。苏云洛，你非要说的这么难听吗？难听。我笑了，眼泪却掉下来。沈启深吸一口气，语气软下来。云洛，我承认是我对不起你，但婉儿她等了我这么多年，我不能负她。那你就能负我？我问他，沉默良久才说：你和她不一样，你有侯府夫人的名分，有我的敬重，可婉儿什么都没有，她只有我。好一个只有我！我抹掉眼泪，看着他。沈贤，你记不记得成婚那夜你说过什么？他别开眼。过去的事何必再提？你说此生绝不负我。我一字一句。如今这话还作数吗？沈谦不答，答案已经写在那些红痕上了。那之后，沈思和林婉儿越发肆无忌惮。京中开始有流言说侯府世子宠妾灭妻，说林婉儿才是沈金心尖上的人。我这个正妻不过是个摆设。老夫人把我叫去训话。你是侯府主母，要大度。婉儿身子弱，又是妻儿的表妹，多照看些也是应当的。至于那些流言，你不必理会，只要你守着主母的本分，谁也动不了你的位置。我低着头应了声是。我的心一天比一天冷，直到1个月前，宫里办赏花宴，皇后娘娘邀各府女眷入宫赏菊，我和林婉儿都去了。宴席设在御花园的水榭里，林婉儿坐在我旁边，一直轻声咳嗽。皇后关切地问：林姑娘这是怎么了？林婉儿柔声道：回娘娘只是救急不碍事的。她说话时，手腕从袖中露出来，那里带着一只碧玉镯，很眼熟，是我嫁妆里的一套头面中的一件。沈优曾经说这套头面太素，不适合我，要拿去铺子里改一改。原来改完之后戴在了林婉儿手上，皇后也看见了，笑道：这镯子成色极好。林婉儿羞涩地低头：是表哥送的，他说这玉养人，让我带着。席间几位夫人交换了眼色，都看向我。我端起茶杯，慢慢喝了一口茶，是苦的，苦到心里。宴席过半，皇后提议去湖心亭看鱼，众人三三两两沿着九曲桥走过去。林婉儿走在我前面，快到亭子时，她忽然脚下一滑，惊呼一声，朝栏杆外倒去。我下意识伸手去拉她，指尖刚碰到她的衣袖，她忽然转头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冰冷而决绝，然后她用力一挣，整个人坠入湖中，扑通一声，水花四溅，周围顿时响起尖叫。林姑娘落水了，快救人！几个工人跳下去，把林婉儿捞了上来。她浑身湿透，脸色苍白，瑟瑟发抖地蜷缩在工人怀里。皇后匆匆赶来，厉声问：怎么回事？林婉儿抬起眼，目光落在我身上，她嘴唇颤抖，眼泪掉下来。表嫂，你为何推我？全场死寂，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我身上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林婉儿那张梨花带雨的脸，忽然明白了，这是一场戏，一场演给所有人看的戏，而我是那个注定要身败名裂的丑角。皇后看向我，眼神锐利：沈夫人可有此事？我跪下来：回娘娘，臣妇没有推林姑娘，是林姑娘自己失足落水，臣妇伸手去拉，却没能拉住。你胡说！林婉儿身边的丫鬟忽然哭喊起来：奴婢亲眼看见是夫人伸手推了小姐。皇后眉头紧皱：沈夫人，你还有何话说？我抬起头：臣妇愿与林姑娘当面对质。林婉儿哭得更凶：表嫂，我知道你一直不喜欢我，怪我分了表哥的宠爱，可你为何要这样害我？我身子弱，这湖水这么冷，你是想要我的命吗？她说完，剧烈咳嗽起来，咳得撕心裂肺。皇后脸色愈发难看：来人，去请沈世子入宫。工人去传话了。我跪在冰凉的石板上，看着湖面粼粼的波光，想起父亲曾经说过：云洛，这世上最可怕的不是战场上的鸣枪，而是人心里的暗箭。今日我算是领教了。沈谦匆匆赶来时，林婉儿已经被扶到偏殿，太医正在诊治。皇后把事情简单说了一遍。沈启听完，转头看向我，那眼神像刀子一样扎在我心上。云洛，他声音沙哑：真是你推的？我看着他，忽然觉得可笑。5年夫妻，他连问都不问一句，就认定了是我的错。我说不是，你信吗？我问。沈学沉默，答案写在他眼底的失望里。皇后叹了口气：沈世子，这是你的家事，本宫不便插手，但你夫人若真做出这等歹毒之事，我大周律法也容不下这等毒妇。毒妇，好一个毒妇！我笑了，笑着眼泪掉下来。娘娘，臣妇愿以性命起誓，绝没有推林姑娘，若有一字虚言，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沈浅脸色一变：云洛，你胡说什么？我看着他：世子不是不信吗？那我只能发誓了。皇后摆摆手：罢了，既然沈夫人如此说，本宫也不好再追究，只是……她看向沈琦：林姑娘到底是你的表妹，又是在宫里出的事，沈世子你总该给她一个交代。沈前跪下：臣明白，
臣定会妥善处置。皇后点点头，起身离开了。水榭里只剩下我和沈徐。她站起身，走到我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我。为什么？我仰头看她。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推婉儿？她眼底有血丝。你就这么恨她，恨到要她的命？我撑着地面慢慢站起来，跪得太久，膝盖钻心的疼。沈琪，我轻声说，我说了，我没有推他。那他为何会落水？他问。难道是他自己跳下去的，就为了诬陷你？为什么不可能呢？我反问。沈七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。苏云洛，婉儿身子那么弱，她怎么可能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？为了陷害我，有什么不可能的？我笑了，毕竟他等这一天等了很久了。沈乾盯着我，眼神一点点冷下去。我原以为你只是善妒，没想到你竟然如此恶毒。婉儿已经够可怜了，你为什么就不能容她？我看着他，看着这个我爱了5年的男人，忽然觉得陌生。沈谦，我说，我们和离吧。他愣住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们和离。我重复了一遍。既然你认定我恶毒，认定我容不下林婉儿，那我把位置让出来，你娶她，我做我的恶人，你们做你们的恩爱夫妻，从此两不相欠。沈谦的脸色变了又变，最后他冷笑一声。苏云洛，你以为这样就能威胁我？我告诉你，和离不可能。你这辈子生是我沈家的人，死是我沈家的鬼。至于婉儿，他顿了顿，语气冰冷。3日后我会抬她进门，你若识相，就好好做你的主母；若再敢生事，别怪我不念旧情。说完，他转身离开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在回廊尽头，忽然想起5年前他在我父亲坟前说的话：云洛，从今往后，我护着你。从宫里回来，我就病倒了，不是矫情，是心口那股憋闷了许久的郁气，终于在沈兄那句恶毒里炸开了口子，连带着身体里的根基都跟着摇摇晃晃，高烧来得又急又猛，烧得我意识昏沉，眼前总晃着5年前的血，晃着沈多那时温热踹手，还有他说我只要你时眼里盛着的星光。碧荷守在床边，寸步不离，煎药擦身，换帕子整日红着眼眶，生怕我就这么睡过去。府里的下人见我病倒，大多揣着看热闹的心思，送药的脚步慢了，端水的手也懒了，唯有几个父亲就不留下的老仆还念着旧情，偶尔过来帮衬1、2。老夫人从未踏足我的院子，只让嬷嬷传了句话，说我既为侯府主母，便该有容人之量。如今病倒，倒是显得小家子气了。沈且来过一次，就站在床前看了我片刻，没说话，只留下一匣名贵的药材，转身便去了城西小院。我烧得迷迷糊糊，却清晰地听见他离开时对碧荷说：好好伺候夫人，别让她寻死觅活，坏了侯府的名声。寻死觅活？我苏云洛是苏将军的女儿，怎会为了一个负心人作践自己的性命？这场高烧烧了整整7日，第7日夜里，我出了一身大汗，烧终于退了，人也清醒了过来。碧荷见我睁眼，喜极而泣，忙端来温好的米汤，我喝了小半碗，看着窗外沉沉的夜色，心里一片清明。那些关于沈虚的爱意、执念不甘，仿佛都被这场高烧烧尽了，余下的只有彻骨的冷静。我让碧荷扶我坐起来，靠着床头，慢慢梳理这些年的过往，从父亲战死，沈屈守诺娶我，到林婉儿回京，他一步步偏航，再到宫里的那场栽赃，他毫不犹豫的质疑，原来这段婚姻早已是千疮百孔，我守着的不过是一个空壳子，一个侯府夫人的虚名。碧荷，我轻声唤他，把我装匣里那只银簪拿来，再备一盆温水。碧荷虽疑惑，还是依言照做。我用银簪挑开指尖的皮肤，挤出几滴血滴进温水里，又从枕下摸出父亲留给我的一个小瓷瓶，倒出一点白色的药粉，搅匀了。这是父亲教我的法子，能解郁结，也能让我彻底断了对沈氏的念想。我抬手将那碗血水喝了下去，入口微腥，却让我整个人都松快了。夫人，您这是？碧荷惊得脸色发白。没什么，我淡淡笑了，只是喝了碗醒酒汤，醒一醒也好看清前路。3日后，林婉儿进门，如我所料，没有八抬大轿，没有拜堂成亲，只是一顶粉轿，从侧门抬进了侯府。沈叔许是觉得愧对他，将府里最好的沁芳院拨给了他，又添了8个丫鬟，4个嬷嬷，吃穿用度一律比照正妻。府里张灯结彩，锣鼓喧天，唯有我的清辉院冷冷清清，连一点红绸都没有。有下人瞧着我失势，故意在院门口嬉笑打闹，说着风凉话。碧荷气得要出去理论，被我拦下了。何必与他们一般见识？我翻着手中的医书，头也没抬。狗咬人，人总不能反咬回去。林婉儿进门的第2日，便带着厚礼来清辉院请安。她穿着一身正红色的锦裙，头上插着赤金镶珠的凤钗，手腕上戴着那只血玉镯，步步生莲，眉眼间尽是得意。姐姐，她扶了扶身，语气娇柔。昨日进门，劳烦姐姐费心了，今日特来谢过。我抬眼，目光落在她腕间的血玉镯上，那镯子赤红如血，衬得她的手腕愈发白皙，却怎么看都觉得格格不入。林姑娘客气了。我端起茶杯，抿了一口。世子既抬你进门，你便是侯府的人，守着本分就好。
不必来我这院子虚礼。林婉儿的笑容僵了僵，随即又笑道：姐姐说的是，只是表哥念着姐姐，怕姐姐孤单，让我来陪陪姐姐。对了，表哥还说，往后府里的钟馗便由我来打理，姐姐身子弱也好谢谢。府里的钟馗本是我一手把持，沈协这般安排，显然是要将我彻底架空。我放下茶杯，看着林婉儿，世子既做了决定，我自然没有意见。只是林姑娘出掌钟馗，府里的规矩账目，怕是还要多花些心思。若是有不懂的，倒是可以来问我。我虽身子弱，这点记性还是有的。我的话不软不硬，林婉儿脸上的得意淡了几分。她知道我在提醒她，这侯府的规矩终究是我立的。她讪讪笑了笑，坐了片刻，便寻了个借口离开了。她走后，闭合气鼓鼓地说：夫人，您怎能把钟馗让给他？这不是让他骑在您头上作威作福吗？让给他又如何？我淡淡道：这侯府的钟馗看着风光，实则繁琐，里里外外的账目，人情往来，岂是她一个养在深闺的女子能把持的？我倒要看看她能撑多久。果然不出半月，府里便乱了套。林婉儿不懂账目，被管事嬷嬷糊弄，才买的绸缎以次充好，给各房的月例也发得颠三倒四。她又不懂人情往来，得罪了不少京中贵妇，连宫里的赏赐都因她的疏忽，接礼时失了规矩，惹得皇后不快。沈浅被她搅得焦头烂额，几次来清辉院，想让我重新打理钟馗，都被我以身子不适回绝了。我倚在软榻上，闭着眼。世子既让林姑娘打理，便该信她。我若是插手，倒显得我容不下她了。沈且看着我，眼底有愠怒，还有一丝无奈，却终究没再说什么，转身离开了。我知道沈西心里终究是有一丝愧疚的，只是这愧疚在他对林婉儿的怜惜面前不值一提。日子就这般不咸不淡的过着。我每日在清辉院里看书、练字、熬药，偶尔给府里的下人看看小病。渐渐的，府里倒有不少下人念着我的好，偷偷给我送些新鲜的瓜果点心。碧荷看着我这般，终是放下心来，只是偶尔还是会念叨，说我太纵容林婉儿了。我只是笑不说话。我不是纵容，只是在等一个时机，等一个能让我全身而退，也能让沈君看清林婉儿真面目的时机。这个时机来得比我预想的还要快。1个月后，宫里突然传来消息，林婉儿的父亲，也就是老夫人的兄长林尚书，在任上犯了事，贪墨军饷，数额巨大，被人实名举报。圣上震怒，下旨彻查。消息传到侯府时，老夫人正在沁芳院和林婉儿说话，听闻此事，当场晕了过去。林婉儿哭得死去活来，跌跌撞撞地跑到书房，找沈前跪在他面前，苦苦哀求：表哥，求你救救我爹，救救林家。我爹若是没了，我也活不成了。沈贤脸色铁青，扶起林婉儿：你先起来，我定会想办法。军饷贪墨乃是大罪，更何况数额巨大，圣上正在气头上，谁也不敢轻易插手。沈约四处奔走，求遍了朝中能说得上话的官员，可人人避之不及，生怕引火烧身。几日下来，沈缺愁容满面，鬓角竟添了几分白发。老夫人醒后也哭着让沈渠救林家，甚至不惜放下身段，亲自去皇宫门口跪请，却连宫门都没进去。侯府上下一片人心惶惶，昔日的热闹荡然无存。林婉儿见沈虚束手无策，竟把主意打到了我身上。她跑到清辉院，不再是往日的得意模样，头发散乱，面色憔悴，扑通一声跪在我面前：姐姐，求你救救我爹，求你了。我看着他，心里没有半分同情。他的父亲贪墨军饷，那些军饷是前线将士的救命钱，是无数百姓的血汗钱，这样的人本就最有德。我淡淡道：这事我帮不了你，圣上震怒，谁也救不了林家。林婉儿抓住我的衣袖，苦苦哀求：你能帮的，你父亲是苏将军，朝中还有不少旧部，镇国公更是受了你父亲的恩惠，你去求镇国公，他定会帮你的。姐姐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和你争表哥，不该抢你的位置，你救救我爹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他的话说得情真意切，若是换做从前的我，或许会心软，但如今我早已不是那个被爱情蒙蔽双眼的苏云洛了。我抽回衣袖：你父亲犯的是国法，不是家事，谁也救不了，你还是好自为之吧。林婉儿见我油盐不进，终于露出了真面目，她红着眼睛嘶吼道：苏云洛，你好狠的心，若不是你表哥，怎会对我半心半意？若不是你，我爹怎会落到这般田地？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她说完便哭着跑了出去。碧荷看着她的背影，啐了一口：活该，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。我看着窗外，轻轻叹了口气。林家倒台是迟早的事，林尚书贪墨军饷早已是民怨沸腾，圣上不过是借这个机会肃清朝纲罢了。只是我没想到沈缺竟会这般执迷不悟，为了林婉儿不惜搭上自己的前程。几日后，镇国公府的嬷嬷突然来访，说镇国公夫人请我过府一叙。我知道时机到了，我换了一身素色的衣裙，跟着嬷嬷去了镇国公府。镇国公夫人见了我，拉着我的手叹了口气：云洛，你这孩子受委屈了。镇国公夫人与我母亲素有交情，当年父亲战死，她也帮衬过我不少。我对着她扶了扶身，开门见山：夫人今日请我来，
怕是为了林家的事吧？郑国公夫人点点头，是。其儿那孩子昏了头，为了林婉儿竟去求圣上，还说愿意爵位抵林尚书的罪。圣上大怒，把他骂了回来。我知道你心里有气，但看在你父亲和老侯爷的情分上，还是帮帮他吧。夫人，我看着他，我不是不帮，只是林尚书罪大恶极，我若帮了，便是徇私枉法，对不起我父亲，也对不起前线的将士。只是林家的女眷终究是无辜的，若是没入教房司，未免太过残忍。郑国公夫人眼底闪过一丝赞许，你这孩子终究是心善，我也有此意，只是圣上正在气头上，无人敢进言。你父亲当年对郑国公府有救命之恩，我愿为你一试，只是你要什么回报？我抬眼看着郑国公夫人，一字一句道：我要沈协的和黎叔，要他放我离开侯府，恢复自由身。郑国公夫人愣了愣，随即叹了口气，罢了，这桩婚事本就不是你的良缘，我答应你，只要能救下林家女眷，我便让郑国公去劝沈渠，让他签和黎书。我对着郑国公夫人深深扶了身，多谢夫人。3日后，圣旨下林父斩首，男丁流放3000里，女眷免入教房司，但需超媚家产，驱逐出京。这已是天大的恩典。沈清得知消息后，第一时间便来找我，他看着我，眼底有疑惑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感激。是你做的，对不对？我淡淡点头，是，我只是念着老夫人的情分，不想让她白发人送黑发人，也不想让林家女眷落得那般下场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沈切看着我，只要你说，我都答应你。我要和黎叔。我看着他，目光坚定。沈乾，我们和离吧，从此男婚女嫁各不相干。沈谦的脸色瞬间变了，他抓住我的手，语气急切。云洛，你别闹，林家的事我知道委屈你了，以后我好好待你。我把林婉儿送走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不好？重新开始。我笑了，笑的眼泪都快出来了。沈贤，你觉得我们还能重新开始吗？从你在宫里质疑我的那一刻，从你抬林婉儿进门的那一刻，从你为了林家不惜搭上自己前程的那一刻，我们之间就已经结束了。我挣开他的手，我救林家女眷，不是为了你，也不是为了林婉儿，只是为了我自己的良心。沈尊，你欠我的，我不要你还了，只求你放我走。沈切看着我，眼底翻涌着复杂的情绪，有愧疚，有不舍，还有一丝不甘。良久，他才低声道：好，我答应你，但你要等林家的事彻底了结，等我安顿好老夫人，我便签合离书放你走。我知道他还在犹豫，休妻弃妇对侯府的名声有损，更何况我是为国捐躯的将军遗孤，传出去他会被人戳脊梁骨。但我不急，我等得起。我回到清辉院，开始收拾行装。我只收拾了父亲留给我的兵书地图，还有母亲的一些遗物，其余的那些侯府的赏赐、沈闹送的首饰，我一件都没动。碧荷看着我收拾东西，红着眼眶。夫人，我们终于可以走了。是啊，我摸着那本泛黄的兵书，眼底有了笑意。终于可以走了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沈戳果然开始安顿老夫人，又给林家女眷准备了盘缠，送他们离京。林婉儿不愿走，哭着闹着要留在侯府。沈潜被她缠得没办法，只能暂时将她留在府中，却也渐渐冷落了她，不再像从前那般百般呵护。林婉儿见沈勋冷落自己，又开始作妖，整日在老夫人面前哭诉，说我容不下她，说沈谦负了她。老夫人本就因林家倒台心力交瘁，被她闹得更是心烦，渐渐也对她冷淡了下来。府里的下人见林婉儿失势，也开始见风使舵，不再对她百般奉承。沁芳院的日子渐渐也冷清了下来。林婉儿这才明白，她所拥有的一切不过是沈缺给的，一旦沈缺收回，她便什么都不是。1个月后，边境战事又起，北敌犯境，连破3城，前线节节败退。圣上震怒，下旨命沈村率军出征。消息传到侯府时，沈约正在书房看兵书，他愣了片刻，随即起身去了皇宫领旨。临行前夜，他来清辉院找我，这是林婉儿进门后，他第一次单独来清辉院，也是他第一次放下身段，站在我面前，眼底满是疲惫。云洛，他站在门口，没有进来。我明日出征。我点点头，知道了，一路保重。他沉默了一会儿，又说：如果我回不来，和黎叔就作废，你还是侯府夫人，会得到应有的尊荣，我会让手下的人护着你，一辈子衣食无忧。我抬眼看他，心里没有半分波澜。沈三，你是在可怜我吗？他皱眉，我只是不想你以后无依无靠。不必。我淡淡道，你若是回不来，我会自请离府，这侯府我一刻也不想多待。沈学，你不必觉得亏欠我，也不必可怜我，我苏云洛哪怕独自一人也能活得很好。沈清的脸色变了变，眼底闪过一丝痛楚。你就这么恨我？我摇摇头，没看他。恨谈不上，只是不爱了。沈乾，我曾经爱过你，爱到愿意为你放下身段，做侯府里温顺的夫人，爱到愿意为你包容一切。可你一次次让我失望，让我寒心。如今我的心已经死了，再无波澜。他盯着我，眼底翻涌着复杂的情绪，良久才说：等我回来，有些话我想当面跟你说。说完，
他便转身离开了。看着他的背影，我轻轻叹了口气，有些话不必再说了，有些事错过了就是错过了，再回头也只是物是人非。沈谦出征后，侯府彻底安静了下来，老夫人终日吃斋念佛，祈求沈谦平安归来。林婉儿没了沈翠的庇护，在府里谨小慎微，再也不敢作妖，只是偶尔会用怨毒的目光看着我。我每日依旧在清慧院里看书熬药，偶尔会去镇国公府向镇国公夫人请教一些医理，也会听镇国公说一些前线的消息。日子平静的像一潭死水，却让我觉得无比安心。2个月后，前线传来噩耗，沈缺中伏，身负重伤，大军被困孤城，城中粮草已尽，伤员遍地，最多还能撑3日。消息传到侯府时，老夫人当场晕厥，醒来后便一病不起。林婉儿哭得死去活来，拉着我的手语无伦次地说：“姐姐怎么办？表哥会不会死？他死了，我该怎么办？”我看着他，忽然想起父亲当年战死时的情景，那时我也是这样无助、恐惧、绝望，可没有人帮我，我只能自己扛。如今沈学被困，我心里没有半分担忧，只有一丝感慨，感慨他终究还是太年轻，太轻敌，才会中了北狄的埋伏。他不会死，我淡淡道，他是大周的将军，是苏将军用命救下来的人，没那么容易死。林婉儿一愣，随即又哭了起来。我转身回了清慧院，翻出了父亲留下的兵书，还有那张北疆的地图，那是父亲生前亲手绘制的，上面标注了每一条小路，每一处水源，每一处易守难攻的要塞，是父亲一生的心血。我盯着地图看了整整1夜。父亲曾经说过，北狄人善骑射，但不善守营，尤其伊河扎营，看似取水方便，实则犯了大忌。河水会掩盖马蹄声，也容易被决堤水淹。而沈缺被困的孤城，城东10里，正是北狄的大营依河而建。天亮时，我做出了决定，我要去北疆救沈缺，不是为了他，而是为了城中的百姓，为了前线的将士，为了我父亲用命守护的大周河山。我去见了镇国公，把地图交给他，又说了我的计划：掘开河堤，水淹北狄大营，再派精兵趁乱混入城中，解孤城之围。镇国公看着我，眼神复杂。沈夫人，你确定要这么做？北疆苦寒，战事凶险，你一个女子去了，怕是9死1生。我不是沈夫人。我看着他，目光坚定。我是苏云洛，苏将军的女儿。我父亲战死在北疆，我今日去北疆，一是为了救孤城的百姓和将士，二是为了完成我父亲的遗愿，守护大周的河山。镇国公，我知道你念着我父亲的情分，求你派1队精兵随我前往北疆，我定能解孤城之围。镇国公沉默良久，终是点了头。好，我信你，我派300精兵随你前往，再让我的副将护你左右，定保你平安。我对着镇国公深深服了身，多谢镇国公。3日后，我带着300精兵悄悄离京，没有人知道我去哪，除了碧荷临走前，他抱着我哭，让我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替他擦掉眼泪，笑着说：“放心，我会回来的。等我回来，我们便去北疆开一家医馆，再也不回这京城了。”碧荷用力点头，看着我上了马车。北疆的路我走过2次，一次是5年前扶着父亲的灵柩回京，那时一路风雪，满心凄惶；一次是如今带着精兵前往北疆，心中只有坚定。风沙依旧，长路漫漫，可我再也不是那个柔弱无助的孤女了。10日后，我终于抵达了沈区，被困的孤城，城已被北狄大军围得水泄不通，城外尸横遍野，空气中弥漫着血腥味和硝烟味，让人窒息。我在城外30里的一处山谷扎营，派斥候去打探消息。斥候回报，城中粮草已尽，伤员遍地，军心涣散，最多还能撑3日。而北狄的大营就在城东10里，依河扎营，防守松懈，一切都如我所料。当夜，我带着300精兵绕到北狄大营的上游，此时已是深夜，北狄的士兵大多已经睡去，只有少数哨兵在营外巡逻。我让副将带着200精兵在下游设伏，截杀溃兵，自己则带着100精兵悄悄掘开了河堤，河水顺着缺口汹涌而出，朝着北狄大营奔去。北狄的士兵从睡梦中惊醒，哭喊声、尖叫声、马蹄声混作一团，大营里乱作一片。我带着100精兵趁乱杀入大营，北狄的士兵猝不及防，死伤惨重。混乱中，我带着1队人冲破北狄的防线，直奔孤城。守城的士兵看见我惊得说不出话，他们认出了我身上的苏将军令牌，那是父亲留给我的，是大周将军的象征。我厉声道：“开城门！我是苏云洛，苏将军的女儿，我是来救你们的。”守城的士兵反应过来，立刻打开了城门。我带着人冲进城去，直奔将军府。府里一片死寂，到处都是伤员，军医们忙得焦头烂额，却依旧束手无策。我走进内堂，看见沈戳躺在榻上，脸色惨白，胸口缠着厚厚的绷带，绷带下的血还在不断渗出。他双目紧闭，气息微弱，眼看就要撑不下去了。军医见我进来，忙道：“苏姑娘，将军他失血过多，又染了风寒，伤口已经化脓，我们实在是无能为力了。”我走过去，推开军医，解开沈肩的绷带，见伤很深，穿透了胸口，伤口周围已经红肿化脓，气息奄奄。我从药箱里取出父亲留给我的金创药，又拿出银针，先给沈川施针，封住他的血脉。
来，防止他继续失血，再用烈酒清洗伤口，挑出里面的脓水和碎骨。沈浅疼得浑身发抖，眉头紧皱，却始终咬着牙一声不吭，只是在施针时微微睁开了眼，看见是我，瞳孔猛地一缩，嘴唇动了动，似乎想说什么。别说话，我轻声道，手上的动作不停，省点力气，好好活着。沈浅的眼底闪过一丝震惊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温柔。他闭上眼，任由我为他处理伤口。我守了沈仙3天3夜，这3天3夜我衣不解带，一边为他换药施针，一边打理城中的军务，安抚百姓，救治伤员。城中的将士和百姓都知道了我是苏将军的女儿，知道是我带军解了孤城之围，对我敬佩不已，纷纷称我为苏大夫。第3天夜里，沈区终于退了烧，醒了过来。他睁开眼，看着趴在床边睡着的我，伸出手轻轻碰了碰我的头发。我立刻惊醒，看见他醒了，松了口气。你醒了，感觉怎么样？他看着我，眼底满是复杂的情绪，有愧疚，有感激，还有一丝深情。云落为什么来救我？我起身去倒水递给他。我不是来救你，是来救城中的百姓和将士。北敌人破城会屠城，我不能看着他们死。沈前接过水喝了一口，沉默了良久，才低声道：对不起。我的手顿了顿，没有回头。现在说这些没有意义。他看着我，眼底满是痛楚。云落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不信你，不该抬林婉儿进门，不该伤你的心。这些日子，我在军营里夜夜都在想你，想我们在一起的日子，想你为我做的一切。我才发现，我这辈子最爱的人从来都是你。我转过身看着他，沈贤，别说了，爱过恨过都过去了。我救你只是因为你是大周的将军，是守护北疆的将士，不是因为你是沈川，不是因为我还爱你。他抓住我的手，语气急切。云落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等我伤好，我便上奏圣上，休了林婉儿，和你重新开始。我们回到京城，好好过日子，我用一辈子来弥补你，好不好？我挣开他的手，摇了摇头。沈贤，太晚了，有些事错过了就是错过了，有些心伤了就是伤了，再也回不去了。我曾经爱过你，可你一次次把我的心踩在脚下，如今我的心已经死了，再无波澜，我们之间早就结束了。沈切看着我，眼底的光芒一点点熄灭，他闭上眼，泪水从眼角滑落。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我没有再说话，转身走出了内堂。有些伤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治愈的，有些爱不是一句我错了就能挽回的。3日后，朝廷的援军赶到，北敌大军溃败，撤军100里，孤城之围彻底解除，沈玉的伤势也渐渐稳定下来，可以启程回京了。临行前，他来我的营帐找我，依旧是那句：云落，跟我回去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我依旧是那句：沈贤，我们之间早就结束了。我比沈缺早3天回京，没有回侯府，直接去了镇国公府。镇国公夫人见我平安归来，松了口气，拉着我的手问我今后的打算。我看着她，眼底有了笑意。我想回北疆，父亲当年战死在北疆，我想去看看他，也想在北疆开一家医馆，为前线的将士和北疆的百姓看病。北疆缺医少药，我想做些力所能及的事。镇国公夫人看着我，眼神充满慈爱。好孩子，你父亲若在天有灵，一定会为你骄傲。你放心，北疆那边我会让镇国公打个招呼，定保你平安。我对着镇国公夫人深深扶了身，多谢夫人。我离开京城那天，沈戳回来了，他没有回侯府，直接策马赶到城门口，拦住了我的马车。他风尘仆仆，脸上还带着未愈的伤，眼底满是红血丝，看着我，语气哽咽：云落，别走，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就一次。周围的百姓都围了过来，看着堂堂侯府世子拦着一辆马车，苦苦哀求，议论纷纷。我掀开车帘，看着他：沈贤，你放过我吧，也放过你自己。我们之间早就没有可能了。他上前一步，抓住车帘：有，一定有。云落，我知道我错了，我愿意为你做一切，我愿意放弃侯府的爵位，愿意陪你去北疆，只要你别走，只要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淡淡道：不必了，沈撒，你的爵位，你的侯府，在我眼里一文不值。我要的是自由，是心安，是再也不用为了谁委屈自己。你走吧，别再纠缠了。沈切看着我，眼底满是绝望。他突然跪了下来，堂堂7尺男儿，侯府世子，在众目睽睽之下跪在了我的马车前。云落，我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的心没有半分波澜，我只是看着他，轻轻说：沈前，有些事错过了就是一辈子。说完，我放下车帘，对车夫说：走吧。马车缓缓驶动，离开了京城。我没有回头，也没有再看沈江一眼。京城的繁华，侯府的恩怨，沈塞的爱恨都留在了身后，从此山高水长，永不相见。我回到了北疆，在父亲曾经驻守的边城开了一家医馆，医馆不大，却干净整洁。我每日为将士和百姓看病、熬药、施针、做手术，日子很忙很累，却无比充实。碧荷后来也来了北疆，陪在我身边，我们一起打理医馆，一起看北疆的风沙。